国光帮育儿解盘，百万学费这样花，真的没有。先讲。孙鹏、妥宗恒和屈中恒一起主持国光帮帮忙15年，三人也都成为人父，且帮子女付学费都不手软。估计7个国光帮二代一年学费逾100万元。孙鹏儿子孙安佐现在台湾念康桥国际学校，接着到美国宾州念邦纳普伦德加斯特天主教高中，学费一年要44万台币。屈中恒的大女儿与二女儿都是念私立女校，每学期每人学费约5万元。三女儿仍在念小学，一学期学费7000元。曾跟屈中恒一起出席活动，小女儿在家让老婆 Vicky 照顾，屈中恒经济压力不小，曾说过月开销就要30万元。而最晚婚的妥宗康有2个儿子，目前大儿子就读全美语幼稚园，年开销约36万元。小儿子因未满3岁，也仍在家有老婆照顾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